记不记得？我们把它分成三个坐标啊，分成两组，把前面的两个呢，可以看成是平面直角坐标系下的坐标，c 的话呢，看成 z 轴对应的这个坐标，是不是啊？哎，而且的话呢，原来在平面直角坐标系下面对应的那地方的正负，刚好你画平面图形呢，可以看得清清楚楚的，对不对？哎，这两个这个是正，这个也是正，对不对？哎，这是负正，哎，这个呢就是负负，对不对？最后一个呢是正负，是这样子吧？哎，所以呢，然后 C 的这个正负就确定了你是一二三四还是五六七八卦线，对吧？哎，所以你要按照这种形式的话呢，来找这些点的位于哪个位置，这是很容易找的。比如说这里面所给的二、负五、负一。你说它在第几卦线呢？你先看看这个二和负五应该在第几象限，是不是是第四象限？第四象限嘛，正负嘛，对不对？然后负一呢，那么对应的就是多少？第八卦线嘛，一个是一二三四，一个是五六七八，所以这个应该是在第八卦线。你看这地方写的是第五卦线，显然是写错了，对吧？哎，再找一个，比方说这个负三、五、负九。负三五应该是在第几象限呢？是不是第二？好，那么后面呢？一项是负九，又是个负的，那么说明是二加四是六吧？对不对？哎，这个你看写的第七卦线，是不是又写错了？对不对？你再看最后一个负一、负一、负七，三个都是负的，两个是负的时候呢是第三，三加四是不是第七？不是第八啊，你这第八就搞错了。对吧？哎，就这样子来计算，所以这地方的这个是 E F，这是 G 是吧？哎，G 这一项呢就是对的，E F 那个呢就是错的，所以呢点到底是什么样子，一定和平面的对应起来，这样你就理解的更清楚一些啊。好，这个题目呢就说一遍。那么第二组题目里面呢，我刚才看了一下，因为你们没交完，没交完我也关了。正确率呢，里面有一个正确率非常低，就是第二个正确率是5%，第一个就不看了，91%，第三个75%，第四个是66%，所以就把这个5%好好看一眼。这个题目呢，下课的时候有同学也问到过我，事实上呢，你们选错的项呢在哪里啊？第二个。是不是主要就是二嘛？对不对？主要就是二这一项选错了。你把人家的意思呢要听明白。人家问你呢，说设矢量 AB 等于什么？A 点的坐标为什么？则下面说法正确的是 B 点的坐标，那么就是等于什么？A 点的坐标再加上 AB 矢量的坐标嘛，对不对？哎，两个一加，那么你就知道这个应该是错的，是对的。应该是 OB 减 OA 等于 AB 嘛，所以就应该是。这地方是 A 的坐标，那么就应该是什么？OA 加 AB 等于 B 嘛，B 就是错的，对不对？哎，但是你们主要是错的是第二个，第二个人家问你是与 AB 平行的单位矢量，与一个固定矢量平行的矢量是不是有同向还是反向的？所以那地方卡了个正负号，知道了吧？哎，这就是这个题目的错误率特别高的原因，主要是在这个位置啊。那么还有同学问到了一个啊，主要是这个是错误，这地方填一个正负号。另外一个呢，就是最后一项第五个，AB 矢量与 X 面的夹角为多少？你说这与平面的夹角是什么关系呢？你给了一个矢量，这个矢量与 Z 轴，假设这坐标原点是吧？哎，这是 Z 轴，与 Z 轴的夹角是不是是伽马？那你想，它向下投影不就是投影到 x y 平面上了？投影到 x y 平面上面对应的这个角度呢，应该是多少呢？假设是这个角度还不好记啊，是不是应该是二分之派减去一个伽马的一个量，是不是？对吧？哎，所以这时候呢，你上面是 cosine 的那个角度，算一下伽马是多少呢？伽马这地方是三分之二，对吧？哎，所以对应的这个伽马的角度是 arc cosine 三分之二。arc cosine 是这个啊，第三项，这个是正确的。那么对应的以 x y 平面的夹角应该是 sin theta 的值等于三分之二，所以 theta 对应的角度呢就应该是 arc sin 三分之二，对不对？哎，所以最后一个也是正确的。
你要注意一下，你想象一下那个空间的形式。哎，你就拿一个，这是矢量吗？好，这是矢量，对不对？你看和上面这个的夹角，以及还有下面平面的夹角，是不是是一个？这叫什么互余是吧？对不对？哎，所以这时候呢，对应的 sin 的 cos gamma 的，那么对应的下面一个角度的就是 sin， 对不对？对应的 sin， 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要知道如何来处置这个地方。好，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结论呢，那么大家现在呢就可以知道我们前面的方向余弦，哎，有这样的一个结论，这个结论是 cos alpha 的平方加上一个 cos beta 的平方，再加上 cos gamma 的平方等于一，对不对？那么现在如果我给你的角度就是与三个坐标面的夹角分别为 phi1 phi2 phi3， 好吧，这样写好写一点，这样三个角度，那你现在再想一下 sin phi1 的平方加上 sin phi2 的平方再加上 sin phi3 的平方应该等于多少？等于几？等于多少？等于二吗？等于一吗？我要不要弄一个选项一和二？我看有多少人给我选了。我看你们不是很不自觉的都说这个值应该是等于二，是等于二吗？刚才不刚刚给你比划了半天，怎么就？刚才是不是说了这是 Z 组，对不对？好，那么下面你们就假设有一个平面喽，好吧？好，对应的这个角度是不是伽马角？伽马角的 cos 伽马的值，这个地方是清清楚楚的，是多少？2/3吧？好，那我问你，它下面和这个平面的夹角的 sin 值为多少？是不是也是一个2/3？那你想这地方 sin 的值加起来怎么会是一个二呢？你们跟你们的作业题目你们是不是混到一起去了？作业题目人家问你的是什么呀？问你的是 sin 三个方向角的平方和这 sin alpha 的平方以及 sin beta 的平方以及 sin gamma 的平方，这个角度才是个二嘛？你用这个公式嘛，这个不是一吗？那 sin alpha 平方不是 cos alpha 平方的什么一减那个的倍数，所以是三减这个的平方，这个是二，这个是一啊，不要弄错了，对着没？是这样吧？哎，所以不要把角度搞混啊！你看我用的是另外的三个字母，表示的是与平面的这个夹角。好，这个地方呢，就要稍微多说了一句。啊，75%的这个应该是你们错在哪里了？我看一眼就行了。C， 看来是选项 C 呢，有人选的多一些啊。正确答案呢应该是 D， 这是个单选题，75%的正确率就不是很高了。C 就是第三个了。投影在 Z 轴上的这个投影为什么？这个投影的概念的话呢是什么呀？是不是就是这个矢量在，就相当于那个矢量的那个三个坐标嘛，对不对？哎，三个矢量的三个坐标就是它的投影。那么这个矢量呢，这个地方呢给了一种计算方法，他说这个矢量与 x 轴正向的夹角为45度，与 y 轴正向夹角为60度，并且它的长度呢为6，问你它在 Z 轴上的坐标如果是负了的话，则下面说法正确的是哪一个？那么显然这地方的矢量的表示形式呢应该是用我们这种表示形式，也就是说是它的大小，就是它的模了，再数乘到它的什么上面来？它的单位矢量上面来。单位矢量呢我们是不是用的是这个方向余弦的形式来表示的，对吧？好，那你看看它给了些什么？与 x 轴正向的夹角为45度，说明 cos alpha 是等于个2/2，是不是第一个分量有了？第二个分量呢，与 y 轴正向的夹角为60度 ，cos 60度是2/1吧？是不是第二个分量也出来了？是不是第三个分量没给？没给，那你就要算一下嘛，啊，你就要算一下。所以呢，你要利用这个2/2的平方就是2/1了，2/1的平方是4/1，再加上 cos gamma 的平方是不是应该等于一？哎，根据这个式子，把 cos gamma 呢给它算出来，
注意，他说 z 轴的坐标是负的，说明伽马是一个钝角，是一个钝角。那么这样算出来的 cos 伽马就等于谁呢？一减四分之三剩了四分之一，四分之一开方是负二分之一，对不对？哎，伽马角度呢应该是三分之二派啊，应该三分之二派。所以这上面说 OM 的方向余弦写成正负二分之一就是不合适的，因为上面已经给你说了有负的，这个不选。对，选的同学也很少。然后呢，与 OM 同向的单位矢量，你说同向的单位矢量不就是它的方向余弦吗？你还要加正负号吗？不能加，对不对？哎，加了正负号这地方就是错的。第三个说的是 OM 在 X 轴上的投影为多少，在 Z 轴上的投影为多少，那么不就是为了 OM 的这个坐标吗？第一个坐标大家可以看出来是不是三倍的根号二，这个是正确的。然后呢，在 Z 轴上的投影，那么就是负二分之一乘以六，应该是负三才对，不应该是正三了。不说的是负的吗？是不是？哎，这个第三个是错在这个位置的。第四个给出来了 OM 的表达形式，这个是正确的啊。然后 OM 与 XY 平面的夹角为45度，是45度吧？对不对？不是45度吧？它是与 Z 轴的夹角，刚才我们说的是多少？三分之二派，是不是？与三分之二派，那么与 XY 平面的夹角就应该是那个相当于是三分之派是吧？三分之派的一半是六分之派，应该是六分之派。六分之派就是30度，而不是45度啊，这个也是错的。这个呢，也就是说，考察的比较细致这一个题目，根据交上来的同学所给的解答形式，那么也就是说明，那么像这种理解呀，有些概念有些同学还不清楚。最后一个66%，哎，我只说一句，我们同学就明白，你要是错了，错在哪里就清楚了。这地方给的是两个矢量 AB 平行的充分必要条件。大家想一下，我们书上给的结论是不是是两个非零矢量平行的充分必要条件？哎，才给的是 AB 呢存在一个速成关系，对不对？哎，但是这个地方呢并没有说是两个非零矢量，所以我们只能怎么办？哎，就是你要是 B 非零，那么就是第一个可以写，是吧？哎，要是 A 非零，那么就是这个。所以呢，我们最后的正确答案呢应该是4:1或者2成立，对不对？这个成比例的这个形式呢是不能写的。你万一做的分母的这个 bx by bz y 是零矢量呢，三个零写在下面可是没意义的哟，对不对？哎，所以要注意一下啊。这个是这个题目呢，我想着下一次呢我把它改成多选题。多选题呢里面它有一个设置，可以设成只选一个选项的，我看看你们能错多少。这选一个你们都错了也不少了呀，66%的正确率，有三分之一的人都选的是错的了。你要不要看看你们都选了些什么？你仔细观察。哎，我们同学这么整齐的 ，A 不选 ，B 不选 ，C 是32个人 ，D 是64个人，刚好 D 是 C 的两倍，差不多64也正好两倍。这就是说明有些同学呢光记得了一个坐标成比例，是吧？坐标成比例呢跟前面的那个速成关系事实上是一样的啊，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呀，我们读书呢一定要细心一点啊，那么不能说是读的糊涂账那不行啊。好，那么今天呀我们来接着学习这个矢量集啊，矢量集。我们来看看矢量间的集呢有几种定义形式。我们说呢，在这个地方我们主要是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数量集、矢量集和混合集啊，三种这一个集的定义形式。那么这三种呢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说啊。首先我们先把数量集部分的内容总结一下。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力的做功问题啊，力的做功问题。那么力的做功啊，大家在中学呢就已经学过了，这是一个长力啊，然后把这个物体由 A 点拉到了 B 点，对不对？
哎，那么它所做的功就是 F 的大小，再乘上 AB 的大小，然后再乘上它夹角的余弦。而这地方的大小呢，用矢量来表示的时候，不就是矢量的模吗？所以就有 F 的模、AB 的模，还有这个夹角的余弦，啊，余弦。我们把这样的一种两个矢量的运算的结果呀，就继承 F 点乘 AB，F 点乘 AB。啊，就是这么定义的。F 点乘 AB 呢，就是模相乘再乘以夹角余弦，对不对？哎，这个就是第一个例子。这个例子呢，在后续我们将来要用到的，在哪里用到呢？在第11章的时候，我们有个，哎，可能把一个物体最后拉来拉去，沿着一条曲线是运动的，对不对？而这地方呢，每一点呢，所给的这个力的大小呢，有可能是变化的哟，对不对？哎，那么这时候把物体从这儿拉到这地方，我们所做的公式多少呢？就可以利用这地方的解问。我们同学说你怎么用啊？你这个力是变化的，你也不是直着拉的，你让我怎么计算？把这个曲线呢，给它分成一小段一小段的，你可以分得很小，这就叫所谓的微分嘛。无常不是可以微分吗？好，那你微分之后，你看看每一小段呢，你是不是近似的，可以看成是一个直的。那么每一个值的上面都是用这个公式来计算，OK，哎，这就是说我们用在第11章积分的时候，这个结论呢是要用的。好，第二个例子，第二个例子呢，说到这个流量问题，流量问题的话，我们这个专业呢，我等会儿给你举个例子啊。好，我们先来把题目读一下，看看什么叫做流量，好吧？就是说是一个匀速流动的一个流体。哇，这样子，你看这样子感觉，你想到的是什么？是不是有风啊？风是不是涉及到的是空气的流动，对吧？那你像，还有呢，这个下雨的时候，那个雨滴往下掉，算不算流量呢？算不算流体啊？算呀，是不是？哎，前两天不是说是外蒙的这个风沙呢，影响了我们内蒙的这个地方，结果影响还很大，是吧？出现了这个黄色的空气，那个风沙也是属于流体。好，再来换一个，你们感兴趣的生物上面的病毒的蔓延、病毒传播的过程也算是个流体哦，算不算？算吧，是不是？当我们突然说是那没有像那个蚊子那样飞呀、啊，我看不到那个病毒，看不到也是病毒啊。包括你们所说的那个真实的，就是感染人或者牲畜的这一个流行病的这个病毒，那么还包括了像什么计算机的病毒，还包括了这个资金流等等，这都算流体，好吧？你们要把那个流体啊理解的尽量的广泛一些，你就跟你的专业能够结合上，否则的话呢，你快这流体跟我有啥关系？我又不研究这个流体力学，是吧？但事实上呢，跟你们也是有关系的啊。好了，我们现在就说了，这个流体是匀速流动的，速度是一个 v。然后呢，现在就问你啊，这个流体穿过这么一块平面，哎，单位时间里面它流过的质量是多少？这个单位时间里面流过的质量就叫做流量。这个流量的概念是这么说的，如果再形象一点，我们这地方没有风扇啊，有空调是吧？好，空调也算吧，就说是那个风扇，你看一吹是吧，呼。你要是那个，假如说是你那个，换一个吧。你冬天能看到的，你空气很冷的情况下，你呼出一口气来，看到了没有？看到了，那就是流体啊，是吧？哎，你现在就在想着，你呼的那一口，那到底是有多大的一块质量出来了，是吧？哎，你现在就来算这个东西。好，那么你想象一下，你这个。这么一个过程当中，是不是刚好它的质量应该等于单位时间里面那个流体所走过的这个位移，应该再乘上它的这个底面积吧？是不是就是它的那个体积再乘以它的密度，就是它流过的质量？这里面呢，我们把密度呢当成一哈，密度当成一呢，不就是算体积吗？体积为例，我们画的图不就是这个柱体的体积啊？柱体的体积等于多少呢？是等于底面积乘以高啊，不是斜着的这个方向，应该是垂直于底面的那个方向的那个高，是这样吧？那底面积是谁呀？是 a 嘛？而那个斜着的方向啊，那个高呢是谁呀？不就是 v 这个长度向 a 方向上面的一个投影的绝对值吗？听见没？是不是 v 向 a 方向上的一个投影的绝对值？这个地方呢，我们应该再加一个
这地方呢不加绝对值啊，就是我们从体积上面来说要加一个绝对值，但是事实上呢，也就是说是真实的情况，我们不加绝对值的什么意思？你算出来如果是正的，那么就说明是从这一个底面向着 A 这一个方向这一侧流过去的流量；如果是负的，那么就是那个流体啊，它是这样穿过向下穿过的那一个面的那个流量，是吧？这地方的正负它是有一定的含义的。所以对于流量而言，这地方不加绝对值啊，算体积的时候要加绝对值。好，那么现在呢，你就把它写出来 ，v 在 a 方向上的投影不就是 v 的模乘以它们夹角的余弦吗？是不是啊？而这地方呢，把这个进一步根据我们前边所写的那个点击的定义形式，我们就把它改写成 a v 点乘 n。因为点击的时候，那地方不是有个 n 的模，而 n 的模是一，因为 n 是单位矢量，对不对？啊 ，n 是单位矢量。再进一步，把这个数乘的这个数啊，我们和这个 a 给它结合起来，数乘的不是关于这个点击的时候具有一个结合律啊，那个数呢，我们给它放到这儿来，可以吧？放到这儿来，这就是一个新矢量啊，这不就是这个矢量的模是这么大，是吧？然后这个 a 不就是它的单位矢量吗？单位矢量表示方向嘛，这就是大小和方向了。所以把这个矢量呢，我们单独再给它一个形式，写成 a 加一个箭头，把它定义成这个矢量。所以最后呢，我们得到的流量 c 事实上就是 v 点成 a， 啊 v 点成 n， 它点成 a， 而 a 呢就是它的大小是那个面积，而它的方向呢是质量的那一侧，就是你流向那一侧的那个阀矢量。好了，那我们同学说我学这个我在后续的有用吗？我们说是要用的，还用的。比如说是我们在后面我们仍然是拿把平面呢改成曲面好了，现在呢给了一块这个曲面了啊，把这个曲面曲面上面呢，你如果要说这个流体流过的这个量的时候，那么你可以看到是不是这地方的 v 的这个速度它是不一样的，变化的，变化的怎么办呢？我们也是把这地方的这个曲面呀，给它分割成，一小块一小块的，而那一小块呢，将来都是一个什么，可以近似的看成一个平面。我们将来是用它的切平面去代替那一小块的那个曲面的面积，那么去计算它对应的流量，再西格玛和一下，就算出来的是整个穿过曲面的那个流量。OK， 这个呢，我们同学知道啊就可以了。好了，那么把这两个定义，这个引力给出来之后，那我们说两个矢量的数量级的定义呢就很清楚啊，就两个矢量的一种运算，这个运算出来是个数，是什么样的数呢？这个数的大小是这么规定的，是 A 模乘以 B 模再乘以它夹角的余弦，对不对？如果画图的话呢，就是我们右边的这一个图形形式啊。注意到我们的数量，它也叫数量级，也叫类级，也叫点级。那么顺便再回答一个同学的问题，有同学给我手机上面发了一个问题，他会问到说这地方的 A 矢量一定是平行于 X 轴吗？没有这回事吧，这地方的 AB 矢量是随便给的啊，只是我们画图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就这么画了而已，并没有说这个方向就是 X 轴，也没说这个方向就是 Y 轴啊，这个没有这么回事。所以呢一定要注意，这是空间当中的任给的两个矢量。好，定义有了，那么下面就是它的这个运算规律以及它的计算公式。运算规律里面呢有三条，一个是交换律、结合律和分配律。那么交换律用定义很好证明，结合律呢用定义呢也很好证明，分配律呢用定义呢相对来说要难一点啊，要难一点。这个难一点的话呢，我们同学也可以用，因为点击不就是 A 和 B 的点击不就是 A 的模再乘以 B 向 A 上的投影吗？那种投影呢也是可以证明的，这个我们就不管了啊。计算公式呢，你们在中学呢也已经学过了，就是这个东西了，是不是？啊，我再给你一种更简洁的看法。大家知道矢量 A， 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写成 AXI， 再加上一个 AYJ， 再加上一个AZ， 是不是可以这么写？你看这个形式和下面这个形式差别在哪里呢？
是不是点击 B 的时候，我们就把 I 撇开，用 B X B Y B C 来代替就行了？是不是从形式上来说是这样子的？而这个形式上面，我们的后面呢不用到啊，先把这个知道。就是我们有时候呢看它的结论的时候，第四个就是这个类级的应用了。类级的应用呢有三条，写了第一个是计算模，这个清楚吧？第二个是计算量矢量的夹角了，因为两个矢量的夹角我们规定为最小为零，最大为派，零的派上和 cos 呢恰好是一对应关系，所以呢 theta 就可以写成，利用那个点击公式可以写成 arc cos a 点乘 b 再除以 a 模乘以 b 模啊。第三条，那么就是量矢量垂直的充分第二条件，就是 a 点乘 b 呢等于零。OK， 这个应用呢就是这三条。那么对于类级这部分，我们要强调的这几个部分呢，就已经说清楚了啊。第一个是引力，两个引力，引力里面有一个是做功，第二个是流量。好，第二个部分呢给的是定义，第三个部分呢给的是运算规律和这个计算公式，第四个给的是应用模夹角和两个矢量垂直的充分第二条件。OK， 好，下面我们来看看相应的这个应用吧，给了两个题目。这个题目呢说的是 U 等于这个 V 等于这个 A 模知道 B 模知道 AB 的夹角知道求 U 与 V 的相邻的平行四边形的这个周长 L。好，那你以 UV 为邻边的，那你想你是不是要算一下 U 的模和 B 的模呀，对不对？哎，我们先写成这个 U 的模的平方和 V 的模的平方，先算这两个。好了，我们就把相应的 U 和 V 的定义带进来， U 点乘 V 整理一下，是不是就是9倍的 A 模的平方再加16倍的 B 模的平方再减去就是24倍的 A 点乘 B 吧。A 的模是知道的，是 2,B 的模是 3, 这个也是知道的，是不是就差了一个 A 点及 B 啊？那 A 点及 B 它给你的这个条件呢，事实上是足够的呀。A 模 B 模夹角的这个东西，是不是应该先把它算出来？因为有它，所以有它 ,108。同样的，我们可以算出 A 的模的平方是 52, 最后的周长呢，是不是就是 V 的模再加上这个 U 的模然后再乘以2吧，对不对？这就是利用了这个模的计算公式，我们计算了一个平行四边形的周长。这是第一个例子，好吧。第二个例子，我们来讨论三个单位矢量如果满足这么一个式子，我要求 AB 的夹角。当然我们同学一看，你能算 AB 的夹角，我肯定能算 BC 的夹角，也能算 CE 的夹角，随便哪一对都可以。一算夹角，那么你立马就要想到夹角和谁有关系呢？是不是和 A 点乘 B 有关系啊？对不对？啊，那么这时候呢，我们知道它的夹角公式呢，应该是这个咯 ：A 点乘 B 除以 A 模 B 模，然后再作用一个 arc cos 嘛，这是这个。但是你要注意到是单位矢量，所以下面这个就不需要了。不需要，那你主要的是不是就要算 A 点乘 B？ 好，这就是我们的分析。那么 A 点乘 B 我怎么把它计算出来呢？很直接的想法，就是我这个式子我两边呢同时给它作用一个 A 做类级，那你看嘛，你作用那么就是两倍的 A 的平方了。好，这个就是三倍的 B 点及 A 了，这是四倍的 C 点及 A 啊。那我们同学说你得到这个干嘛？我要的是 A 点乘 B， 你怎么还多了一个 C 点乘 A 呀？你是不是就想着我怎么把 C 点乘 A 给它消掉？怎么把它消掉呢？自然而然的就想到我往这个式子两边呢，我给它点成一个 C 嘛，结果出现了 A 点乘 C B 点乘 C， 对吧？它多了这么个，有了这个又多了这个，怎么办呢？我们再给它两边作用 B， 又得到这个。这时候呢，你事实上就得到了三个点级，一个是 A 点 B， 一个 C 点 A， 还有一个 B 点 C。是不是是三个方程线性方程组求解出其中的一个分量 A 点乘 B 等于四分之一。 OK， 三个式子啊，一个两个三个，解出来这个，解出来之后呢，根据我们刚才分析的，我们知道呢它就夹角等于 arc cos 四分之一，没问题了吧？
我们同学说你这算的是不是好像很麻烦呀？是不是麻烦？哎，你最后为了算一个 A 点乘 B， 结果呢算出来了一堆 A 点乘 B、C 点乘 B， 还有这个 A 点乘 C， 是不是都可以算出来了？有点麻烦，哎呀，那么怎么把它简化呢？怎么把它简化呢？我们来给出第二种解法，我们把它上面的这个等式给它改写成这个，把 A、B 与 C 呢两边分开。两边分开，我是不是只想要 A 点乘 B？ 我怎么出来一个 A 点乘 B 呢？我对它两边平方嘛。这个所谓的两边平方，就是两边的话呢，做一个那个模的平方嘛。你做一个出来，那你左边这不就出现了四 A 的平方、九 B 的平方，再加上十二倍的 A 点乘 B， 而这边呢，不就是十六吗？单位矢量，你看这个好算吧？一步出来，最后这个出来。没问题啊，比刚才是不是简单多了？哎，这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呢要算一个东西的话，你发现你隐秘当中的话呢又引进了其他的量啊，当然最后呢啊毕竟是一个封闭的一个东西，最后能算出来很麻烦，哎，可以采用这种分离的方法去处理啊，分离的方法去处理。好，下面我们同学有没有想到二 a 加三 b 加四 c 等于零矢量是什么意思啊？哎，三角形嘛，对不对？哎，确实是个三角形。所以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前面所规定的这个矢量的加法的那个这个表示形式，我们来计算一下 a b 的夹角。看看，首尾相接吧，这是 a， 这是 b， 这是 c。那么我们要算的 AB 的夹角在哪里呢？是不是是这个角度的一个补角？是不是是它的补角？ A 是朝这个方向吗？ B 是朝这个方向，是不是应该是这个角？哎，那么三角形当中呢，我们很容易算出这个角来。这个角的话呢，利用你们前面中学学过的余弦公式，两个邻边的平方减去对边的平方，再除以两倍的邻边的模的结果算出来是负四分之一。啊，负四分之一，从而我们要算的这个夹角就应该是等于派减去 a， 那么就等于 arc cos 四分之一，没问题吧？嗯，就是说，因为你互补的时候，刚好那个 cos 值不是差了一个负号嘛，差一个负号就行了。这就是我们的第三种做法。这三种做法当中，你觉得哪一个最简单？第二个最简单。第三个最直观，第一个最抽象也最麻烦，对吧？哎，所以你这碰上这一类的题目，你就应该知道我应该怎么选择方法了吧。好了，下面我们再给个课堂讨论二。这个课堂讨论二呢，事实上利用了我们刚才的这个应用，非零矢量垂直的充分必要条件是两个矢量的点积为零，用这个解问。现在叫我们干什么呢？写出过一个点，过了一个点，并且与一个已知矢量，这个点是 M 啊，与已知矢量 A 呢垂直的一个平面方程。这个平面呢，我们就把它记成派好了。现在要算一下这个派的平面方程是什么？大家就在想，这个平面当中，我们任意的给一个哎 ，sorry。等一下，没了，我画一个吧。我们要求的平面，把它记成派，好吧？这上面有一个固定的点 M， 还有一个垂直的矢量 n。注意到我们把这上面的动点设成 P， 那么 MP 这个矢量和 n 是不是就垂直的？你垂直的，那你就利用这个点积为零这个结论来写嘛，不就是 MP 点乘 n 等于零吗？是吧？A 呢是谁呀？四五六。MP 呢？这是 x 减一 ，y 减二 ，z 减三吗？好，那你帮他整理一下，那么就是我们所得到的平面方程。好，这个平面方程大家再来仔细看一下 ，x、y、z 前面的系数是不是就是这个垂直的矢量 a 嘛？四五六不就是 a 吗？所以进一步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a 呢叫什么？
平面的阀时，就是垂直于平面的飞流时。垂直于平面的飞流时就是阀时的。啊，阀时量是谁呢？就是三元一次方程 xyz 的系数所组成的，就是它的阀时量。OK， 以后给你一个三元一次方程 A， 你就想着这是个平面，好吧？至于平面的话，在你的具体问题当中表示的是什么含义，那么你自己就留意一下。这个方程呢，就称为点阀式方程，好吧？这就是点阀式方程，给了一个了。我们继续来看。如果在平面当中这个问题出现了，我又该怎么做呢？你看我的问题，你读完了是不是跟刚才一样的？过一个点吗？与一个平面矢量垂直的是直线方程喽。我这地方给了一个点，就是 x0 y0 喽，对不对？过了这一个点啊，与一个平面矢量垂直，假如说这地方我给了一个矢量，就这个，把这个记成括号了，记成 a 嘛。非常好，过一个点和它垂直的，那么在平面上面是不是有唯一的一条直线？现在呢，要把这条直线的方程呢给出来，给出来，大家一看，这不跟刚才一样的吗？有什么关系啊？不就是你在这个直线上面再给一个动点，这个动点呢记成 x y， 那么 x 零 y 零到 x y 是不是就是一个动向量？而这一个向量和 a 呢始终是什么关系啊？垂直嘛。垂直不就是点即为零吗？对了没？是不是点即为零？我们同学说是这个地方为什么要点即为零啊？它跟我们学的咋不一样呢？你说一样不一样？一模一样。你 x y 平面上面的矢量比起它在空间当中的形式来说，不就是第三个分量为零吗？所以这地方呢，只相当于第三个分量没写而已嘛，是不是？所以和平面的情形和空间的情形实际上是一样的，这个呢，这一点大家要注意到，因为我们在后续的学到有时候呢需要平面矢量的时候，就发现我们同学只会三维的，不会两维的，不会降一维用，这就是很麻烦的一件事情，知道吧？为了后面避免出现这类问题，所以的话呢，我就把相关的东西给加到这来。整理一下。这个直线方程就是 ax 加 by 再加一个常数等于零，在中学你们常见的平面的直线方程是不是这么写的？那你现在就知道 x y 的前面的系数 ab 事实上是这条直线的什么矢量？阀矢量，垂直的矢量，知道了吧？那么我们同学会问你，和这条直线平行的那个叫做切矢量。切矢量是多少呢？你现在呢，利用这个式子，你已经知道了阀矢量是 AB 哦。那我问你，切矢量是多少？切矢量一般用套来写，套等于多少？切矢量和阀矢量什么关系啊？垂直。好，那你给我一个吧。和 AB 垂直的是什么？负 BA 吧，或者是 B 和负 A 吧。它两个点积是不是等于零？所以你现在就知道你们直线的这一个切矢量是什么？切矢量知道了，那么对应的这条直线的所谓的那个 tan theta 斜率是什么？你清楚了吧？斜率不就是切矢量的后面一个量再除掉前面一个量吗？tan theta 不就等于 a 除以 b 吗？是不是这个？那就 OK 了。要不然你把它整理成。这个点斜式方程，看一下，是不是 y 等于一个负的 p 分之 a 吧？对了吧？就是它的斜率啊，没有问题的。好，那么也就是说，这个地方我想强调的就是空间和平面不要完全割裂开来，两个是完全一致的。你不要把它两个简单一点，反而不会了，这不就麻烦一些？下面我们再来把这个问题呢，再来。深挖一下，这个要不要深挖？你们现在代数没忘吧？忘了，好，那就忘了，那就忘了。大家来看看这个平面上面写出与一二矢量垂直的矢量，会不会写？会。第一件事情要干什么？先设这个矢量为 x y，对不对？最后把 x y 解出来就可以了。
好，它垂直，那么就意味着一倍的 x 加两倍的 y 是不是等于零？利用垂直条件。那你说这一个式子当中，我怎么解出 xy 呢？是不是有无穷多的 xy？ 好，那我现在就告诉你这个 xy 怎么解。x 是不是等于负二 y？ 然后把 y 当成任意的一个数就可以了。现在清楚了吧？啊，我们同学已经给我指了，打一个括弧是吧？好了，我就打一个，是不是当成向量了？好，剩下的这个就是什么？负二一再数成一个 y 嘛，是不是你们这么解的？好，这个 y 既然是任意的，那我刚才用开来表示，这边就是它是一组矢量，这组矢量和二负一这个矢量是平行关系。那么说明二负一这个矢量是你要求的那一组矢量当中的一个，如果是直线的话，就是一个直线的方向向量了，对不对？哎，这是直线的方向向量。那么当然和二负一垂直的这一个矢量一样呢，就是它的那个法矢量，清楚了吧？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固定的点，我们只能写这样的一组矢量。如果有固定的点，就是一条直线了，是吧？哎，这就是一个。和线性代数呢结合的一个例子。第二个呢，在空间当中和一个矢量垂直的矢量是什么？我给一个矢量就这样子，和它垂直的，是不是应该是平行于一个平面的一个矢量？所有矢量都行。那么怎么把这个平面的平行于平面的矢量呢，给它描述出来呢？跟刚才是一样的道理。首先，先设你要求的这个矢量是什么 ？x、y、z 嘛，没问题吧？好，垂直，那么写出来就是一倍的 x 加两倍的 y 加四倍的 z 等于什么？零。又是一个方程要确定 x、y、z， 你怎么办呢？是不是像刚才一模一样的 ？x 等于负二 y 减去四 z， 然后呢，让 y 是任意的一个，是一倍的 y 加零 z 啊。z 的话呢，我们就让它等于零倍的 y 加一倍的 z 啊。出来了没？再像刚才一样，你们给我笔画的要加括弧。你加一下，这边是不是就有负二一零这个矢量？这边是不是就有负四零一这个矢量？不就出来是它吗？把 y 和 z 呢当成任意的常数嘛，出来了吧？哎，也就是说，平行于一个平面的矢量组，或者说是矢量的全体，应该是平行于这个平面上面的任意两个矢量的线性组合，对不对？负二一零和你所给的这个一二四是不是垂直的？这个矢量和一二四垂不垂直？垂直。这个矢量和一二四垂不垂直？垂直。垂直的话，那不就是你在一个面上找到两个非零矢量吗？这个非零矢量的任意的一个线性组合，是不是组成的是一个面？没问题吧？哎，好了。那么这个题目就说到这儿吧，就是加了一点点，稍微拓展了一下啊。下面这个课堂练习，谁告诉我答案？到底60个还是120个？那你就画画图，是不是你们用的我刚才所给的例子的第三种方法？一眼就看出来是120，不是60啊。这个不要弄错了。好，下面我们说是这个类级的部分，我们大概就说这么多。下来看矢量级，矢量级对我们同学来说好难哦。你们在预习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很难？真的简单？难怪你们在这个，好像这部分没，目前为止几乎没有人问我任何问题。包括你这个微助教的讨论墙上，我来了看了也没有，太简单了是吧？我觉得没那么简单吧。这个地方呢，我们也有两个引力。第一个引力呢，就是这个例句问题。例句问题呢，说句实话，对我们同学来说呢，很难理解。这个可不是个很好理解的一个概念。
方向量的差距，那么最后它的结果是三个十二楼的，再除以两，所以方向量的差距就是6.4，这个我记得。不能不讲。
我要说一下啊，刚才看到我们同学上面写的这个东西不规范啊，这个很可能我们同学都会这么写，人家的作业上面写的是 A 擦成 B， 啊，上面没带箭头啊，但是呢，人家一定是个黑体的，是不是？人家是黑体的这么写，那你手写体的时候，你别忘了上面加个箭头，好吧？你不加箭头，别人不知道你写的那什么意思。两个数相乘吗？还是什么意思？对不对？哎，这个一定要规范来写。你看，我这上面都给你们打了一串的箭头，我四少完全也可以全部用黑体。我有时候就是觉得改为黑体的话呢，更正规一些，因为我这毕竟是打印出来的东西嘛，是不是？哎，所以呢，你看我加那么多箭头，你也就加上啊。这个地方呢，不能偷懒。好了，那么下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例句。例句在中学呢，你们应该是学过了。例句是这么算的，是这样算吧？啊，然后是这个 F 的这个模，是不是？然后是 OP 的这个模，啊，这是作用点啊 ，P 是那个作用点，再乘以什么 sin theta， 这是 sin theta。那么事实上呢，也就是说呀，把这个或者说这个力呀、啊，是不是向这个杠杆的垂直方向的进行投影了？是吧？哎，是这一节长度乘以这一节长度啊，这么算的。好，那你算了半天，你是不是算的是你对这个杠杆作用的一个力之后呢，产生的那个力矩的大小？我们说力矩是有方向的，你力矩的作用结果就是说，你给了这个杠杆一个力，这个杠杆是不是在转动啊？好，那么转动的效果会出现什么情况呢？啊，我给一个力向前推，它是朝这边转。我如果朝这边拉呢，它是不是转回来了？那你就会发现，你给了力之后呢，它的作用效果不光有大小，还有什么呀？还有方向。那么这个问题呢，就麻烦在这个地方，这个力矩的方向我如何给呀？你能不能给这个杠杆转动的这个平面上来给呀？你如果在这个平面上给，你觉得给哪个方向合适呢？你是不是感觉哪个方向都不合适？你看我始终给了同样大的一个力，而且始终都跟这个垂直啊。在这个地方，你说我力矩的方向给哪个？在这个位置我力矩方向给哪个？我到底给哪个呢？是不是在这个平面上我不能给出来，很没办法给。那么我们就会注意到，你给了力之后，它不外乎是逆时针方向转动，要么是顺时针方向转动。所以我们只需要表示它的方向的时候，只是个逆时针方向和顺时针方向，把这两个方向表示出来就可以了，对吧？好，那你说这两个方向我们如何来给出来呢？只能给到垂直于这个平面的矢量上面去，方向把垂直于这个旋转面上面的，是不是要么朝上要么朝下？假如说是旋转面是水平的话，是不是只能是向上或者向下？所以我们就人为的规定，如果你是逆时针方向旋转，那么买的右手戏啊，逆时针方向旋转，那么这时候呢，我就朝这边；如果是顺时针方向旋转，那我就朝里边。你想象一下那个钟表是不是这么转的啊？那么就朝里边 ，OK。哎，如果是逆时针方向，那么就朝外，拿你的右手来比划啊，就也就是说是满足一个右手戏。所以我们说规定例句的方向是垂直于 OP 和 F， 并且 OPFM 要满足右手戏。哎，把这样的一个结果呢，我们将来就称为是 OP 擦乘 F 等于 M， 就是两个矢量的作用结果出来是个矢量，这个矢量的大小等于 OP 模 F 模再乘以夹角的正弦，而方向呢给为 OPFM 满足右手戏，并且这里面的 M 垂直于 OP， 垂直于 F 啊，并且要垂直于这个 OP 垂直于 F， 因为你不垂直就会跟平面的发生关系啊，所以 M 呢还要垂直于这两个矢量，垂直于 FM 呢还要垂直于 OP， OK， 哎，是这么规定的，听清楚了吧？这是人为规定啊，人为规定。而这种规定呢，它肯定是为了好运算啊，为了好运算。所以呢，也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啊，那个实际的应用的东西啊，哎，比起我们想象的那个感觉要困难一些，就是你看你能不能把它呢用数学的，把它能够数学化啊，数学化了之后你就好简单了。所以下面我们就规定啊 A 叉 B
是一个矢量，这个矢量的模就等于 A 模 B 模再乘以 sin 西塔，西塔呢表示 AB 的夹角，方向呢规定为垂直于 A 垂直于 B， 并且 ABC 满足右手齐。好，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规定，我现在就问你，你说 A 叉 B 如果等于 C， 那么 B 叉 A 等于谁呢？是不是应该是等于 2C 呀、啊？是这样吧？哎，两个呢一交换一个顺序，你明显的看到你本来是逆时针方向旋转，结果你结果是 B 叉 A 是成了顺时针了吗？对吧？逆时针和顺时针，它不就是一个相反的一个作用效果？所以这时候差一个符号啊，差一个符号，这叫做反交换律啊，反交换律。那么同样的，我们对于矢量间的极也有下面的这些运算规律。这是矢量极，我们也叫做外极差极啊，这些应该预习的时候都预习过了。例句 M 呢，就是等于 OP 差上 F。其次注意一下它的运算规律，反交换律这一条呢一定要记清楚啊，记清楚。结合律和这个点极呢差不多啊，分配率呢和点极也差不多，但是有一点要记清楚了，你在这个点极当中的时候，你这个运算呢 AB 这是可以交换顺序的，是不是啊？ AC 也是可以交换顺序的，但是在差极的时候你千万别把两个顺序给我交换了，一交换了就错了，我可以注意第一条，好吧？这就是我们差极的运算规律、反交换律、结合律以及分配律。好，下面我们除了运算规律，我们是不是还要知道坐标形式下面我如何计算吧？对吧？这才是啊，我们最后呢要用的东西。A 叉 B， 哎，那么最后就是 A 这个矢量的分量、B 这个矢量的分量以及 I 切开形成的一个三阶行列式。这个三阶行列式呢，按照第一行展开就是我们这个差极的结果，按照第一行展开就是我们差极的结果啊，或者写成它，这都是可以的啊，都是可以。那么你们记得线性代数上三阶行列式按照第一行展开怎么展开吧？是不是就是它的代数与子式啊？啊，代数与子式，那我们就说一下，第一个 I 这个分量呢，就是这个二阶行列式了。在这个分量呢，就是这个二阶行列式了。最后还差一个，差一个，看我是怎么写的。我写的是 a z b z a x b x， 是不是我是两列交换了一下？我为什么这么交换呢？大家来看这个顺序 ，y z x y，y z z x x y， 是不是这个顺序感觉很舒服？这个顺序呢就意味着 x y z 的一个轮换，是不是、啊、哎，这样呢你理解起来就舒服一点啊，理解起来就舒服一点。这就是两个矢量那么差极它的这个计算结果是这个样子的啊，计算的差极的这个结果。好，那么这个公式呢我们就把它呢要记清楚，一定要记得会算啊，记得会算。好，除了计算还有应用啊。差极的应用呢，我们说是主要有两个。第一个呢，就是两个非零矢量平行的充分必要条件。哎，我们可以写成两个矢量的差极等于零矢量。而两个矢量的差极等于零矢量，不就意味着三个分量都等于零吗？对不对？而三个分量呢等于零，你想表示什么呢？比如说是第一个分量等于零。那不就是这个乘积减去这个乘积等于零，就是这个乘积等于这个乘积嘛？那你再把它整理一下，是不是 a y 除以 b y 等于 a z 除以 b z 啊？是这样的。哎，第二个分量等于零，我们又得到了一个比例式，把这三个比例式呢，我们合在一起就是分量成比例，和我们前面的那个数乘呢就打上勾了，是吧？有了这个分量成比例，那么从而就得到存在某一个常数 lambda， 使得 a 呢等于 lambda b， 这和前面学到的一模一样的啊。虽然说是我们把它写了这么多，我们用到的地方呢比较多的是这几个啊，两矢量平行的有这个差极为零，分量成比例，这两个呢用到是最多的啊，最多的。偶尔呢也会用到这个成存在这个数乘关系，偶尔会用到这个。好，这是我们这个矢量极的这个应用，
还有一个就是怎么求面积啊？求面积是什么呢？差值的定义当中呢，我们注意到差值的模是不是是等于 a 模乘以 b 模再乘以它夹角的正全呀、啊？那么你看到我们这个 a 矢量、b 矢量，它夹角呢给成一个西塔的话，它组成的矢量的这个三角形的面积。是不是刚好等于两个边长乘积再乘以夹角正全的二分之一？所以这就跟面积挂起钩了，啊，跟面积挂起钩了就是我们的第二个应用。第二个应用呢，我们写它两个差积的模呢刚好等于平行四边形的那个面积，OK，哎，平行四边形的面积。所以呢，下面一个再写一行啊，两个非零矢量为邻边的三角形的面积是二分之一 a 差 b 的模，或者写成。差值的运算公式的那一个行列式，再加一个绝对值，你看它是不是两刚出现？不是同时写的啊，里面这个短一点，外面那个长一点。里面是行列式的那个符号，外面的那两个呢是绝对值的符号。啊，三角形面积的话就乘以二分之一，平行四边形的面积的话就不要二分之一。OK，啊，这是两个应用。那么现在你再来把矢量集。回顾一下，我们都讲了些什么？第一个引力我讲的是例句，第二个是不是定义？对吧？定义当中呢，你一定要注意的是，两个矢量的差积的结果模是 a 模、b 模再乘以夹角的正全，方向一定要垂直于 a，要垂直于 b，而且 a、b、c 呢要满足右手系，对吧？好，那个要记清楚。啊，这是这个定义。定义完了之后呢？我们是不是就给出来了它的这个运算规律和计算公式？啊，计算公式。啊，那么运算规律里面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反交换律，而计算的公式呢给的是三阶行列式，对吧？应用里面给了两个两矢量平行的充分必要条件，然后就是面积的计算公式，好吧？这就是我们这部分的主要的内容。啊，那么下面我们也给上几个例子啊，这些例子呢和我们后续的也有一定的关系。第一个例子就是过一个点，平行于这一个矢量的，是不是就是一条直线？方向给你了，然后还要过一个点，不是一条直线吗？好，这个直线的方程我们如何来写呢？这是一个点，M，给了一个平行矢量 A。啊，那么你想，我在这一条直线上给一个动点 P，MP 这个矢量和 A 是不是就是平行关系？既然是平行关系，我们知道一定就有分量成比例，这个叫做什么？点向式直线方程。而另一个向量 A 呢，就称为直线的方向向量，或者叫方向矢量。啊，这叫做。点向式直线方程，或者称为对称式直线方程，把这个记清楚啊！我们到后续呢，就直接用这个东西了。好，现在除了这个应用之外，我们再往后推一下。我们说，在空间当中呢，有两个点，一个 M，一个 P，计算以 OMOP 为邻边的平行四边形的面积，会算吧？算是不是就是利用矢量的这个模来算？哪两个矢量呢？一个是 OM，一个是 OP 呗。OM 是不是就是坐标与终点的 M 的坐标相同？OP 就是这两个坐标相同，它差积的这一个模。那么我们来计算一下，不就是这个东西吗？是这个吧？好，那你在算的时候，你就注意一下每个分量是多少。啊，不要说你不会。第一个分量是不是6啊？是6。第二个分量呢，是不是负3吧？第三个分量是0吧？所以就是6负3加的一个矢量的模，那么算出来就是三倍的根号二，是三倍的根号二吗？不是三倍根号二吧？三倍根号五吧？是不是根号五？哎，居然算错了啊！三倍的根号五。啊，这是让呢注意一下我们这个应用里面的计算面积的。好，我们继续来看，说是求与两个矢量都垂直的单位矢量，这也是一个应用啊。
我们以后的话呢，如果要求一个平面的话，常常要求那个平面的法矢量。而这个法矢量我怎么得到呢？我只要知道平行与这个平面的两个非零矢量，我就可以得到。怎么得到？差集呀，对不对？哎，把这两个矢量差集，我们就得到了一个垂直于 A 又垂直于 B 的一个矢量 C 有了，它要的是不是单位矢量？那你再把它单位化哦，是不是？哎，单位化，那么当然你要知道垂直矢量呢，你是不是应该有一正一负两个吧？对不对？哎，这个呢，你把它记清楚啊，有一正一负两个。这里面呢，就涉及到我们这部分相关的一些应用了。下面我们来学习混合集。混合集呢，想法是这样子的：你 A 矢量差集 B 矢量得到的是不是个矢量？这个矢量和第三个矢量，我是不是可以进行数量级？也可以进行矢量级，好吧？那么进行数量级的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学的混合集。而下面这一个就叫做二次矢量级，哎，矢量了一次又矢量了一次嘛，对不对？哎，二次矢量级，这叫做混合级。我们主要是看这个，而下面这个二次矢量级啊，对于我们这两个专业来说，我觉得没有必要介绍啊，没有必要介绍。好，那么下面我们就来学习一下这个混合级是什么。混合级我们用的是这个记号，看清楚了吧？A、B、C 加一个方括弧，那我们同学说乱了套了。你不就一个差集一个点集吗？你看我这个把差集写到后面，这个把差集写到前面去了，对吧？你不就加了一个方括弧？我随便添嘛。我告诉你，你随便添是对的，这两个一定是相等的，放心啊，可以放心随便加啊，随便加。那么我们就要说明这两个为什么相等。啊，然后再说一下混合集的计算公式，我们从计算公式当中来解释这两个为什么相等。好吧，大家还记得我刚才说了一个矢量，这是不是个矢量？A 叉 B 是个矢量，C 是不是个矢量？两个矢量的点集的结果是什么？把 i 揭开，是不是用 CXCYCZ 来代替就完了嘛？是不是这个结论？好，那就行了。我就把这个三阶好列式的第一列 i 揭开用 CXCYCZ 代替了，没问题吗？没问题啊，没问题。那么现在呢，我们想画成我们比较标准的 ABC 的形式，两行交换产生一个什么负号？再交换一次，再产生一个负号。那么 C 边的第二行，再边的第三行，是不是两次交换？哎，没有负号了，最后结果就是 A 一行、B 一行、C 一行的三阶好列式，就是混合集的最终结果。出来了没？出来了吗？那么既然这个形式呢，你可以表示 A 叉 B 点 C，那么这个三阶行列式，我是不是就可以表示 C 叉 A 点 B 咯？有什么问题吗？没问题吧？是不是没问题？然后呢，你在两行两行交换啊，我们还可以得到一个什么 B 叉 C 点 A 呀？B 叉 C 点 A 是个什么样子？B 在第一行，C 在第二行，是吧？A 在最后一行，你看看你交换几次，最后就发现 B 叉 C 点 A 是不是和 A 点 B 叉 C 结果是一样的？点集有交换率，所以这两个确实是相等的，这是一个。第二个说明，ABC、BCA 还有 CAB 混合集都是相等的。这个相等的，那我们同学说，这个咋记呢？我会不会记乱了呀？我告诉你一个，它叫做轮换性。轮是不是轮子的轮？那你就在想着有一个轮子这样转啊，它有三个方向这样转，你转到 A 转到 B，B 就转到 C，C 就转到 A，对不对？哎，所以呢，为了大家好记期间，我一般是这样子画：A 是一个，B 是一个。C 是一个 OK，我把它连起来，是不是个轮子出来了？A B C B C A C A B OK，哎，它的混合集呢，结果都是相等的，这叫做
轮换性，有时候我们也称为轮换对称性。啊，从形式上看是这样的，以后呢可以直接用。好，那么下面我们来继续啊，看一下我们混合集的这个应用。混合集的第一个应用呢，说它表示的是平行六面体的体积。哪个平行六面体呢？以 ABC 为相邻的棱，这是 A， 这是 B， 这是 C， 啊，这是 C。ABC 为相邻的棱的这样的一个平行六面体的体积等于谁呢？等于它混合集的绝对值。等于混合集的绝对值。为什么等于混合集的绝对值呢？我们知道六面体的体积应该是等于它的底面积。底面积是不是 A 叉 B 的绝对值？ A 叉 B 的模，是吧？那么高呢，是不是应该是 C 这一个向量向 A 叉 B 这一个向量上面的一个投影的绝对值，是这样吧？它投影的绝对值，那么怎么写呢？投影的结果事实上就是 C 再乘以 cos 西塔嘛，啊，这是阿尔法是吧？那就是 cos 阿尔法，这个样子。啊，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又可以把它改写成这个 C 的模啊 ，C 的模再乘以 A 叉 B 的模，再乘以它们夹角的余弦 cos 阿尔法。那你为了得到这部分，你是不是还要再除一个 A 叉 B 的模呀？没问题吧？哎，应该是这样子来写。所以 H 呢，最后就等于这个值。好了，底乘高嘛，这是底，你看这下面是不是有个底呀、啊？这两个一约掉。是不是恰好得到的是 ABC 混合集的绝对值？出来了吧 ？ABC 混合集的绝对值就是这个底乘高啊，就是按照这样子意思来理解就可以了。还有一个应用，那么就是 ABC 共面得到它的混合集等于零。为什么呀？你共面的时候是不是所谓的那个平行六面体就退化了？体积为零啊，体积为零。体积为零，你再根据刚才的几何的解释，那么我们就知道三个矢量是共面。好，三个矢量共面。好，这是混合集的应用、定义、计算和应用三个，我就说清楚了。清楚了之后呀、啊，我们下面呢，就来看看这个课堂讨论四，我三个点的平面方程是什么？一个点，两个点。三个点，好，我要写出这个平面方程来，那你说这个平面方程我怎么写呢？我再给一个动点，这是 M1， 我连起来有一个矢量 M1、 M2 一个矢量 M1、 M3 是不是又是一个矢量，三矢量共面吧，所以就有这边这个表达形式，对吧？哎，三矢量共面，你就老老实实的把三个矢量分成三行，然后呢加一个绝对值，不是加一个行列式的这个记号等于零，这就是所求的三点式平面。大家有没有发现，我是不是把平面方程和直线方程的有一点知识已经加到前面来了？前面我是不是还给了一个点法式的平面方程？现在呢，我又给了一个三点式的平面方程。那我要问你一个问题：这个平面的把矢量可以由谁来充当呢 ？A 乘 B。它的阀矢量是不是是由 A1 A2 这个矢量和 A1 A3 这两个矢量的差值得到？刚才不是说过了吗？怎么求垂直于两个矢量的那个单位矢量的时候，我们就用到了这一个东西，就是用平行与平面的两个矢量差值得到平面的啊、这个阀矢量，就是这两个矢量的差值、哦、对不对？好了，这是我们加了一个这个。下面再来看一个，已知三个非零矢量 ABC 满足这个关系，要证明三个矢量共面。你说三个矢量的线性组合等于零，这三个矢量不共面吗？共面吧。哎，有些同学呢可能是这样来理解，你的 A 不就等负二 B 吗？再加三 C 吗？不就说明 A 不是用 B 和 C 的话呢？那个平行四边形的那个对角线嘛，是不是共面？啊，但是
你不要这么说，你要这么说，混合集等于零，混合集等于零是不是是三矢量共变的充分必要条件？哎，所以用这个，这个地方呢，我好像写错了一点啊。A、B、C 的混合集 ，C 的话呢，用它这个来代替的时候，那么拿过去 ，C 呢是等于三分之一 A 吧，正的吧，是不是啊？然后是三分之二 B 吧，啊，三分之二 B， 用这个来代替，这地方呢就有个三分之一正的，这地方有个三分之二负的。注意，你在算混合集的时候，你用到了行列式。行列式当中呢，有两行相同，是不是是零？两行相同是不是等于零？那不就等于零吗？所以呢，大家就用这个结论来做三个矢量共变的这种想法就好一些啊。就是因为你要以前的那种几何知识去说明这个东西三个矢量共变呢，感觉有点麻烦，是吧？嗯，有点麻烦啊。好了，那么下面。啊，这个我们这个班不讨论它，我们下面就来做一下我们这三个好，我们先来吧，我们这三个矢量之间的这个集总结一下。第一个说的是注意数量级、矢量级、混合级的概念和计算，清楚吧？第二个部分呢，说三种运算的这个应用，有垂直、平行、共变。我还放了一组。第二组呢是夹角、面积、体积。你就回忆一下夹角怎么算，面积怎么算，体积怎么算。第三个实际应用当中有平面方程、直线方程、点到平面的距离，还有。做工、流量、地距，还有一个是限速度。限速度呢，我们这个班就不讲了，因为后面我们好像这个限速度几乎没怎么用，用的时候再说啊。所以我们下面呢，就可以做做我们相关的这个题目了。那个今天做的怎么样啊？课堂首页。行，这个上去，不动了。嗯，不动了，我也懒得理他了。不行了，挡着我。好，第八章当中，我们今天所学习的数量集，给一组，在一起。第二组矢量集，给一组。第三组混合集给一组，啊，就是我们这部分的基本的一些题目。现在剩下的时间应该是啊，给你们打开量级吧。
量级交了136个，矢量级交了99个，还有混合级交了29个啊，30个。我把答案给了大家，如果算错了，你要重新算一算啊！不要让我给你打回去重做。三组题目当中呢，我各有几个人打回去了，你要重做啊。第二组目前交了131个，数量级交了137个。